大家好，我是小七红柚茉莉，今天来介绍飞欧暴风狂笑者。在飞跃天堂2是巫师里伤害最高的，可以用魔法重炮手跟极致火力来形容。如果你喜欢玩远距离职业，高伤害输出，技术性拉群怪打金币，扫资源材料，可以考虑风巫作为你的角色。凤巫的装备介绍，以无上5宝石为例，我的选择是金矿石、蓝宝石、定金宝石、清水晶、钻石、绿宝石，这样能跟主职业共用。喜欢练功的你，直接入手一件国王内衣，可以增加 PVE 伤害，加安时魔法武器，全身加20至尊长袍装备。飞跃天堂2上头7神护身符，在飞跃天堂2以至尊装备为最高，如果更改会全面一起提升，对玩家们是一种妥妥的保障。风巫的常驻状态，飞欧灵气、原始之水、圣药加持、种族的辉煌、肉体灵界、暴风之体、唯一魔力催化。风巫是一个需要魔法冷却的职业，这样能持续稳定输出。风巫拥有所有飞欧巫师中数1数2的基础魔法攻击力，它的魔法不只是攻击，更像是一种视觉上的暴力。首要目标先让魔法冷却是0 CD 的状态下，天赋使用大贤者，全身精炼魔法冷却是最重要的事情，这样练功赚钱就是一块小蛋糕了。元素毁灭是巫师的单体攻击，能持续稳定输出，攻击前将4种元素及魔力爆发点 buff 点上，以及暴风加护 ZO 最终启蒙，攻击时再配合元素击灭、元素爆灭2招群体攻击技能打群怪趋顺，让自己跳离危险区域，也能固定住你的敌人，并造成伤害增加打怪的数量及速度。各式猎场几乎都能适用这种打怪方式，这就是蜂窝清怪效率高的地方。飞跃天堂2里有一个钓鱼场，并不是让你把角色挂网的地方，你能将萌怪的材料制作成钓竿，用钓到的鱼去换你想要的资源材料，甚至可以做成各式相关料理，首推这一碗鱼汤。风巫虽然拥有惊人的输出，但它依然保有典型的法系薄弱防御，像是一把极度锋利的双刃剑。龙之旋风是最大范围攻击，可以大范围持续伤害怪物，打金扫资源全靠这一招，但需要扛住众多怪物，或是想念等级宠物赚钱，可以服用鱼汤增加 buff， 保证效益满满。看到那伤害的数字吗？那就是金币进账的速度。在飞跃天堂2有丰富的游戏内容，能靠自己打怪赚钱，或是每天晚上参加飞跃天堂2的推王活动，都是赚钱的方法。也可以到达飞跃城镇，这里是地摊的集合地，玩家们交易的经济城镇，因此去强化你的装备，提升你的战力是很容易的。强烈建议新手先加入血盟，除了有工具地的 buff， 还有盟友互相照顾，还有解喵。谢谢我亲爱的盟友们，欢迎加入我们南方公园。我是小七红柚茉莉，我在飞跃天堂2等你，让我们一起玩游戏，一起开心每一天。